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运成。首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国际战略学者林玉芳，大家好；还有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前张前舰长黄镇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来看到川普最近的发言，简直就像是人格分裂了。针对于伊朗谈判的部分呢，他是一度的变来变去。好，他说呢是不可能去延长停火的啦。他在电话采访和社群媒体的贴文中，却是态度摇摆不定。好，一会说呢他们谨慎乐观，表示很快达成协议，但是一下子又警告说如果周三停火到期之前没达成协议很多飞弹都会开始爆炸，所以你到底是要谈还是要炸呀？好，但是呢，他又说呢，如果美伊谈判取得突破的话呢，他很愿意去跟伊朗领导人会面。这场谈话的时间还说就在停火协议到期的前几天举行，可以感觉得到，川普似乎呢是比伊朗还要急。那他还说了，就是他如果适合的话呢，他愿意去跟伊朗领导人会面。甚至他们的谈判代表副总统范斯呢，已经启程了。他是在美东时间21号的上午启程前往巴基斯坦的首都伊斯兰堡，要跟伊朗来进行谈判。好，所以呢，是不是美国真的是比较急的呢？时间还没到，但是美方呢一直不断的说，我们单方面已经敲定了谈判日，但是看到伊朗到现在呢都还没有点头答应说要去哦。甚至这个伊朗的议长是怎么说的呢？他说川普呢就是要试图通过封锁还有违反停火协议，要把这个谈判桌变成了投降桌，或者呢再度煽动战争，寻找借口。但是伊朗不接受胁迫。好，所以现在看起来伊朗真的是不想谈了吗？那理由是什么呢？这个中国新闻社的报道说美国的热脸不是求和，而是实在打不动了。川普甚至把自己当作谈判的诱饵，说他愿意跟伊朗领导人见面嘛，所以就可以见到了美国有多急切呀。但是戏做足了，底色没变。而伊朗对于下一轮谈判的态度呢，就跟美国形成了一个非常鲜明的对比。伊朗的冷拒不是冲动，是被美国骗过太多次了。好，谈到一半就开打了，所以现在美方又开始集结兵力了，那伊朗还敢跟你谈吗？好，我们来看到美军现在呢是怎么样去调度他们的兵力的呢？停火第一天呢，美国就一直在进行军事集结，这清楚表明了停火是一个借口。美国实际上呢，在为下一阶段对伊朗的攻击来做准备。好，我们来看到这张图就可以看到呢，美方的布局到底有多少了。首先呢，是布鲁克林的驱逐舰，还有福特号、林肯号，还有布鲁斯顿驱逐舰，还有麦克福尔号驱逐舰纷纷都已经来到了中东。你确定他不是在准备做什么吗？好，另外来看到军机的部分呢，也就更多架了，甚至美国的海军MQ-4C 海神无人机现在呢也已经抵达约旦了吗？好，之前呢正在波斯湾伊朗沿岸进行情报侦搜查任务。那这架无人机呢，先前呢是在意大利驻扎，那现在呢已经调往约旦了，而且呢也已经从约旦起飞了。是不是呢在为开战来做一些情搜呢？好，那自停火以来呢，其实美军已经向西亚运送了至少75批武器了，这个重量大约是1500万磅。那么美国呢，现在甚至呢也去仿造这个伊朗著名的沙赫德无人机了因为过去我们都知道很多的这个美方的军武呢都是被人家去模仿的对象，结果现在呢是反过来，美国首次去模仿这个伊朗著名的无人机，就是因为怎么样？这台无人机的造价很低才3.5万美元而已所以呢，大家都想要来打一些低成本控制一下自己的预算啦。好，但是呢，我们来看到川普一下说要和谈，又一直不断的在驻军，到底他是想要打还是想要和？我们先来请教赖岳谦教授。川普看起来是比较希望能够和谈的就是说彼此能够达成协议，但是我觉得被川普本人搞砸了。他让范斯骑虎难下，也很难做人为什么说川普搞砸呢？因为本来谈好双方虽然第一轮的时候没有达成协议，可是双方没有谈判没有破裂，
也就是说停火2个礼拜，这个双方都谈好，而且也都遵守协议啊，这是第一个2周啊，那一直到22号啊的时间为止嘛。好，那虽然没有谈成，但是没有破裂，以色列也宣布说那就不再去炸这个黎巴嫩了。好，一旦宣布完了以后，那就等于是川普已经彻底的约束了内塔尼亚胡了，川普也翻脸了，川普就直接在告诉内塔尼亚胡说马上给我停火啊，而且呢他下令哦，所以内塔尼亚胡自己也很震惊，说哈怎么发生这么严重的事？不是由卢比奥才刚刚主持一个会议吗？啊，怎么川普就开始直接下令说不准再开火了？那果然以色列在这段时间也没有开火。那伊朗也就顺势的就宣布说这个赫尔木兹海峡开通嘛。其实我觉得这个局都做得很漂亮，也就是打成平局了。平局双方都有台阶，很体面的就下台了。结果川普刚开始的时候也表现得很好，说感谢伊朗。结果不到1个小时，他的推文又出来了，又出来了以后就是说我继续封锁伊朗的海峡。那你继续封锁伊朗的海峡，这是你说的还是真的会这样做？结果我们看到伊朗的一艘船，他要回去伊朗的港口，结果被美国拦截。那美国说我要求他6个小时，跟他周旋了6个小时，他都不肯停船。结果我最后就只好把他的发动机炸了，然后我强制性的登船。那这个情况就造成了伊朗立刻又宣布封锁这个赫尔木兹海峡，一切又回到原点。那当然，川普的颜面无光嘛，因为本来这个局都做得很好，你也不要再封锁海峡了。那这样子的情况就往下走。您知道，在刚刚一个最新的消息传来了，伊朗有一艘货柜轮从印度，然后已经穿越赫尔木兹海峡，回到了伊朗的港口，南部的港口。那你美国人在搞什么？好，为什么要搞成这样？为什么？因为范斯已经到了伊斯坦布尔了嘛。然后结果伊朗没有要来开会，没有要来开会，变成你范斯在那边等。那之前本来说是范斯来，后来又说不是范斯，那最后又是范斯。其实我们的判断啊，是对范斯来讲，他实在是你川普给的标准太高了，我没有办法达成你的目标，我没有办法达成你的目标，我变成无能的人。但是你的目标我们达成不了，为什么？第一个，你要求所有的浓缩铀你要拿回美国。那这个伊朗已经摆明了说这是红线嘛，我怎么可能把我的浓缩铀给你送到美国去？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你说送到第三方都已经是很勉强的了，还送到你美国人手中，这简直是不可能的事。海峡的封锁本来就是要来交换，不要再打仗了嘛。然后浓缩铀就是要来交换，说你美国不要再对伊朗实施1、2级制裁。还有一个问题，那也就是有关于这个赔偿的问题啊，等等的。这些都要解决的问题。好，但是川普你把问题搞砸了以后，你给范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范斯也没办法啊。刚开始说不是范斯，那有人就说啊，范斯被边缘化了。其实我个人认为范斯实在是没有意愿要去，因为他原本就是反对这场战争的人。结果你又给我一个达不成的目标，那我怎么再去？好，结果传出范斯不去的时候，大家就问说，那伊朗这边会派谁？那你如果范斯不去，那伊朗方绝对不可能派国会议长嘛。那你说你派卢比奥去，卢比奥又不擅长谈判，那对于伊朗来说的话，那我今天要用外交部长来对你卢比奥，如果卢比奥谈不好，那就找那个库什纳。可是问题是库什纳他的女婿跟他的密友已经没有信用，信用破产了嘛。因为川普已经把他的库什纳的底牌都掀出来了，说当初一直讲要打的就是他，然后伪装成为说要跟伊朗谈判达成协议的也是他，所以他是两面人。这川普自己讲的嘛，也就是说他就是一个道地的犹太人，他也就是道地的两面人。然后他又一方面装的要跟伊朗达成协议，一方面他又主张一定要打到底，然后最后川普决定要打到底，跟库什纳也有关系。那你想，这个时候伊朗的外交部长怎么可能说我再来跟你库什纳谈？不可能情形下，那伊朗是不是降低成为一个师长级的，或是副部长级的，或是谁，或是也找一个谁的女婿来谈？
那这个不是很奇怪吗？所以你会发现到最后又是范斯出来谈，那范斯已经到了，好，现在结果是范斯到了，结果等不到人，然后伊朗会不会来？没有消息说他要来，他从来都没有表达他要来。那现在该怎么办？等了1天，还是要等2天？如果都没来的话，那你川普决定23号你开打还是不开打？你如果开打，那你范斯就要提早回去了。你如果不开打，那他们也不来谈，那到底该怎么弄？所以我觉得川普把一切的局都玩坏了，他自己要少负一点责任吧。所以现在就是，伊朗真的有可能放鸽子不去和谈了吗？我们来请教林玉芳委员。这个川普是内心是很矛盾的一方面他是想要和平把这个战争早点结束掉，因为很简单 ，NBC 他的民调一直往下跌。那前2天 NBC 所公布的这个资料里面，现在支持川普在第2任到目前的表现呢，只有37%。不支持的63%，在63%里面呢，还有50%是强烈的对川普的上任以来的这个表现强烈的不满而这里面还可以看得出，这里面最不满的2样东西，一个就是通货膨胀，第二个就是所谓的伊朗的这个战争，伊朗的这个危机的处理所以川普自己的共和党的人对川普的第2任的表现，从58%掉到52%，所以川普自己的基本盘都在动摇。所以对川普来讲，赶快结束这个战争，他想转移到古巴去，因为在古巴是个比较容易对付的这样一个对象嘛。那怎么办呢？可是伊朗就是看穿了这个川普就是一个没有信用的人那所以川普就是要的是投降。那伊朗认为说，那我谈判桌上接受你所有条件，那我就真的是投降了。那你现在的这个政权这么强硬的这样一个政权，你怎么对国内交代？你对周遭的这个国家交代？你没有办法交代嘛。所以有人说这个棋是川普想要对方用和解的方式用投降的方式，然后达到这样的一个创造这样一个和平。这伊朗没有办法接受，我觉得最主要是川普反复不定，所以怪不得美国的国会议员，尤其共和党那个民主党呢，就要求说他去检查一下他大脑是不是有问题嘛，人格分裂，翻所为云覆为雨讲的话都是早上讲的话，下午就不一样了。那这样子，你的朋友不信任你，你的对手、你的敌人更加的怀疑你说话的这样一个真实性嘛。最重要一件事就是说。你一边跟人家谈和，对方伊朗说，那既然要谈和，那我就把荷木兹海峡开放。你美国应该做的事，应该是说，那我也开放因为你要的是开放嘛。结果是你的对手伊朗最早封锁荷木兹的海峡的人，他说我开放了，我不封锁了。结果你美国批评伊朗说，你有什么资格封锁这个荷木兹海峡，而且你还收费。结果你自己骂了人，最后你却变成这个小丑，这就是把自己变成一个小丑你批评别人的事，别人不做了，你自己却继续犯这个错误。最重要的，伊朗的货轮，你把人家打了，而且把人家夹死了，这是没有道理。所以你究竟要和平，还是要战争？我跟你讲，不要说是伊朗看不清楚，我们外人也看不清楚你要和平的话，那就是和和气气，多讲一些对这个和谈有帮助的话，然后你所有的动作呢，都应该要温和的都是要按照国际的这种规矩来做事情。结果你不是，你一边谈一边动手，那这个就是你不要讲伊朗，我们旁边人我都搞不清楚，而且没有办法接受。你说这个事情，伊朗我认为最终伊朗会愿意去谈因为他不得不，因为坦白讲，伊朗也是饱受重创可是你说谈的结果要按照美国的方式。譬如说你这个伊朗呢，你荷木兹海峡你又不能有控制权，然后你又核燃料，你的这个要交出来你这个免得你未来去发展核武，那你这个完全依你的条件，你美国条件那伊朗就是投降嘛。所以我说这个案子大概谈判是会谈，
但是你说一时间要达成美国要的那样的目标，对方投降的这样一个目标，大家不太容易啊。而且现在这个停火的协议即将要到期了，川普说不太可能延长，而且现在美军呢也不断的在部署中东，难道真的又要重新开战了吗？请教黄舰长。你叫我来推估的话，他绝不会延长，但是他会撤兵回去。我不认为他会大打。我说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东西，他目前即将第3个航母也要去了嘛，每一个航母战斗群大概有5到6艘这个大大小小的船，然后还有2个这个特遣队的，每一个特遣队各有3艘，都是2万吨、4万吨的船，都是很大的。总共加起来，他们大概有20多艘的船，那是在海上的，临时去的，不是说几万的兵力，加起来的兵力是3万1千人。但这些船在那附近，在那海上，你是把他们吃东西、油要整补的。就算那个核子航空母舰不需要那个整补它的油料，但是战斗机的油料它要整补，所有人的吃的也要整补。这个所有的整补啊，你们去看一下，大概7天要整补一次，就是说7天要运给他的新鲜蔬菜。3万1千人，这么多的船，不是说3万1千人在一个基地，我东西运过去给你就结束。对不起，有20多艘船，一个一个的船都要在海上这样实际运给人家。第一，你这么多的食物，生鲜的蔬菜、水果、牛奶、鸡蛋，你从哪里来啊？你来了之后，你还要去一个一个送给他们。所以单单是我不要说打仗，单单是这个后勤准备哦，就可以让他们非常头痛。所以最近你没看到了那个所有的这些官兵吃的非常非常的差，我完全能体会，因为时间一长了之后，那真的剩下的东西越吃越差，越吃越差，身体越来越不好。所以美国现在必须要在最短的时间之内撤退回去，因为什么？他继续打下去打不出结果的啦。他要打什么东西？第一个，航母战斗群的战斗机去轰伊朗吗？伊朗已经被你轰得差不多了，他们已经轰到了底谷了，再打下去也是那个样子，他已经烂到了底了，不可能再烂。那第二个呢？你地面部队去打吗？不可能的，地面部队去打，你会死伤惨重啊！现在的那个武器的杀伤力多厉害，这是一个。所以我认为这个战争很快的他们谈判一定会有结果，某种程度的结果，然后各自有一些叫做退的下台阶，然后就撤退回，这是一个。第二个，我特别要说一下这个，刚刚这里有讲到说这个美国制造伊朗的这个无人机，似乎好像觉得美国很丢脸，其实你错了。全世界的叫做全球的军武啊，一大抄，大家都在抄来抄去的。那有一个国家，好比说伊朗的无人机，在实际的战场证实非常好用以后，大家都会模仿它。同样的，台湾也要去模仿它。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啊，台湾前一阵子是不是向那个美国买那个弹簧刀？这个资料报纸上都媒体查到了，买多少架？花了多少钱，然后你再把这个钱除以这个架数，你会发觉居然有一型那个比较大的类型哦，一架是1500-600万台币一架，然后这个老板来说，大家还在前面照了一张相，那个的重量是12公斤，我单手可以拿起来的12公斤的重量，几乎相当于4辆宾士车的钱。台湾买这么贵吗？你能不能就直接照这个东西，照他们的这个便宜的这 CP 值2-3万的不就好了吗？所以我就觉得建军备战哦，不要乱花钱。真的是不要乱花钱，钱要花在刀口上。不过来看到啊，现在美伊互相封荷姆兹海峡，最近呢，这个美军呢扣了一艘从中国出发的邮轮，这件事情可能导致中国也参战吗？我们来看到啊，这是美军呢拦截自中国开往伊朗的货轮。那么中国外交部也表示关切哦，说呢我们对于美方强制拦停有关船只表示关切哦，希望呢有关方以负责任的态度来遵守停火的协议，避免激化矛盾。那为什么这个船被扣留了呢？来看到啊，路透报道了，说啊，这是由伊斯兰革命卫队控制的图斯卡号，它3月下旬的时候呢，就在中国港口啊去装载货柜，之后呢就途经马来西亚，最终抵达阿曼湾。这个时候呢，它的货柜还是满的，所以他们认为啊，船上很有可能呢是在有华府认定的可以作为军事或者是工业用途的军民两用货物。
好，那刚刚说到了这艘船呢，是隶属于伊斯兰共和国的航运公司，美国啊就在2019年的时候就对它实施过制裁了。他就说这个公司啊常常都为伊朗去运送敏感物资啊，也曾经被认为啊它用于伊朗弹道飞弹计划的物品。好，但是呢，美军虽然是扣留了这艘船，但是还是有一艘伊朗货轮呢，去通过了荷姆兹海峡。好，来看到呢，是再度有这个伊朗货轮硬闯这个疯狂的状况。好，这是一艘这个货轮叫做舒蒋2，它从伊朗出发，那目前呢是已经这个通过了荷姆兹海峡，进入阿曼湾了。他希望呢能够再从阿曼湾出来，会不会被拦呢？目前还不知道。但是刚刚说到了，其实中国外交部非常关切这个中方自己的利益有没有在荷姆兹海峡受阻，所以呢现在啊，甚至习近平还跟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通话了，他就喊话了说啊，这个荷姆兹海峡呢就应该要保持正常通行，因为中方主张啊立即全面停火，支持一切有利于恢复和平的努力，透过政治外交途径来化解争端。那他希望荷姆兹海峡要保持正常通行，这才符合国际社会的共同利益。好，那说到了习近平现在呢跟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通到电话了。其实现在中东的盟友啊都已经集体反水了，像是阿联酋呢，他也扬言呢，不要再用石油美元体系了。好，阿联酋已经向美方提出警告了，如果啊美元面临短缺的情况之下呢，他们要改用人民币去结算石油，同时他们要重新评估境内美军基地存在的价值。不仅仅是阿联酋，卡达也说了，不会再允许美军利用其空域对伊朗发动军事行动。为什么会这么反对美军呢？来看到这张图就知道了，就是因为啊伊朗打了1个多月，一个呢向8个地区发动了8695次的导弹还有无人机袭击，结果打最多的不是以色列，是阿联酋。这个数字啊竟然是以色列的2倍，就是因为太多的美军基地都在阿联酋了。所以你说阿联酋还会希望让这个美军基地继续在他的国家之内吗？好，同时呢，伊朗还有更大的计划是什么呢？要发动协同打击，要导致全球约32%的石油供应给中断。好，来看到了他们的潜在目标是攻击3个地方，包括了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的盐布输油管，还有这个阿联酋的富查伊拉石油设施，还有呢就是被胡塞武装组织曼德海峡的封锁。这3个地方呢，如果全部都袭击的话呢，会造成全球能源市场的大动荡。这个动荡啊，要数个月才能消退。好，那如果这个大公断计划真的是实施的话，全球的能源市场就要大洗牌了。这个时候刚好给了中国一些机会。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船没有办法运油了，那就只好从陆路上面去运了。那谁最会去造这种陆上的汽油管道呢？就是中国。所以现在啊，好多国家呢都已经想要这个投资来请中国来帮忙去建造这个路的管线了。而同时啊，中国是不是也悄悄的对美国来发动了金融战呢？我们来看到啊，中国持有的美债大幅降至6940亿美元，是创下了2008年以来的低点呢。甚至中国的黄金储备已经连续17个月呈现增加趋势了。所以啊，看到啊，现在荷姆兹海峡已经不仅仅是火药库了，甚至呢还是美元霸权的一个这个坟场吗？我们来请教赖教授。伊朗它本身在这一次被美国拦截的时候，他们的对话的录音档已经公布了啊。那美国的海军啊，他们宣称它是根据国际法来去执行这个拦截的任务，但是问题就在于你美国没有说你是根据国际法的哪一部国际法都没有说，但是美国自己本身又没有加入联合国的这个海洋法公约。所以美国根本无法律的依据在公海这个地方对于伊朗的船只进行拦截，而且美国也没有宣布跟伊朗发动一种美伊的全面交战，因为如果他要发动对伊朗的战争，他还是要经过国会的同意，他都没有，他是先斩后奏，他国内的法律都有问题，所以国会只给美国的军队60天，如果你没有
完成国会的同意的话，那国会会砍掉所有的预算，你的军队必须要撤回来。所以这样的一个在国内法上不合法，在国际法上不合法，而且又是一个侵略性的战争，凭什么去拦截在公海里面拦截一艘有那个伊朗的油轮，又指控说这个货柜轮里面也有这个中国大陆的军民两用的物资？那大陆当然表达很严正的抗议我们也看到这个美国在这个部分里面，基本上它在国际上是确实站不住脚的。那一个霸道的一个国家，当然也会影响到国际间对它的观感。我们看到欧洲的国家，那么跟它分崩离析、离心离德，都不愿意参与它的任何行动。整个北约的国家，除了美国以外，没有任何一个北约的国家跟美国一起来参与行动。欧盟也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跟美国参与行动，而且都反对美国继续这样做。可是问题是，中东的国家他们面对于他们的海峡被封，他们该怎么办？那美国无能力打通这个海峡，北约也没有能力，欧盟也没这个能力。所以我们看到阿联酋的王储才刚到北京去访问，那希望这个海峡中国大陆能帮忙。现在是沙特的王储也打电话给习近平，希望说中国能帮忙。那大陆当然已经表达态度了，这个海峡是不应该被封的，所以中国大陆也应该是会跟我的估计可能会跟伊朗这边开始会有协调。那例如说，对于部分的邮轮是不是有一些开放在经过这个有效的管理下，或者有效的这个核备下，有部分的开放那换言之，也就是说，是不是只要付费了，例如说阿联酋的船，或者是沙特的船特别的几个国家的船有付费了，是不是就让它能够把油能够运出去，把它所需要的物资能够运进来？那这个东西我们来看看，再过几天可能就会知道，或许今天晚上、明天就会看到说，有一些船可以通过了，因为伊朗的革命卫队已经有说了，他说没有不付费的船可以通过。那这言下之意不是就是只要付费了就可以通过吗？这个好像一个话有两面，你要看你怎么解读好，那现在的另外一个问题是来了，就是管线的问题。其实海湾国家大部分都发现，沙特阿拉伯的王储确实是一个有远见的领导人，因为当时沙特要盖这个长达东西向长达1200公里的油管的时候很多人都认为说这不可行，但是沙特把它盖起来了。那你看沙特这次很多的油，它是从这个红海这边出去的，也就是走曼德海峡，不是走这个赫尔木兹海峡。所以我个人觉得，很多海湾的国家都发现说，沙特的这个决策是有远见的，而且也证明它是正确的。现在他们也要分担风险的话，总不能够永远只是在这个阿拉伯海内的港口嘛，可能还是管道还是要多建一些。或许就会从阿曼这个地方来出海。不过管道多建一些，那中国的大单就来了吗？我们来请教玉芳委员。我先这样说了，就是说这场战争有一个很大的冲击，大家就要看它的后续的发展是什么，那就是美国跟这些海湾国家的所谓的军事关系或是战略关系因为这些国家有这么多美军基地在上面，有这么多的美军，然后呢，这些国家大概都买美国武器买最多，过来才是法国跟其他国家的。那但是在这场战争里面，他们是最大的受害者，他们所受的创伤超过这个以色列，也超过美国。那这样子的结果，他们当然国内就会有声音出来，就说我们让美国在那边建基地，在我们国内建基地。然后美军驻扎在这里，然后我们就买这么多美国飞机，最主要是希望它能够保护我们嘛，美国可以保护我们嘛。结果适得其反，不仅没有办法保护我们，反而让我们在这场战争里面受到这么大的这个伤害。所以我觉得他现在海湾这些国家讲了一些的话，我认为至少是表达他们目前的心情，就是说我是战争的受害者我没有受到应有的这样一个保护。那这个对美国来讲，就是说，他要怎么去处理，让这海湾的国家对他恢复信心，让他可以在这边继续驻军，继续拥有这些基地，这个就要看后续的这样的发展。当然也要看伊朗的手段怎么样。不管怎么样，战争往往就是暴力的极端的使用
所以很多人认为说，你伊朗就是没有武德嘛，你的仇人是美国跟以色列嘛，你打这些国家干嘛呢？你打他们这些国家的这个油的设施跟其他一些设施，这个是没有道理的嘛。但是每个国家都是要自救，都要保护自己。对于他来讲，我打到以色列，大部分的飞弹都被拦截了，无人机也很多都被拦截了。我打美国，我也不用打太凶，我如果打的也都打了。可是呢，我要怎么救我自己呢？如果在没有办法重创以色列的情况之下呢，那我就打我周边的这些国家了，在海外这些国家打他们的痛，他们就会喊，他们就会叫出来，间接的就会重创美国的这样一个颜面，或者重创他的声望。因为现在全世界都看清楚了，美国在你这边驻军，美国在你这边拥有这么多基地，你用了美国武器，不见得可以保护你哎。那在亚洲的话，有些国家也会想啊，对不对？那韩国的南韩呢？日本呢？一旦如果冲突打起仗来了，美军这么多基地在这里，美军这么多在这里就真的会保护你，让你免于战祸吗？还是说反而会让你有更大的战祸？这个坦白讲，美国华府的这些战略学者他们也要紧张，战略设计者要去紧张，就是说美国跟日本，日本跟南韩会怎么看待他们跟北韩还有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这个大概是我们战后大家应该密切来观察的这样一个影响。不过呢，现在美国的中东盟友现在都反水了，那未来美军真的是不用部署中东了吗？因为大家都开始反美了吗？请教黄舰长。这是目前，因为目前的美国总统是川普，下一个美国总统如果换成了像类似拜登的人，可能这个状况又会改变。因为大家记住，国际间只有利益，没有道义。所有的都在讲句话，就是我们没有永远的敌人，我们也没有永远的朋友，但是我们有永远的利益。现在这个阶段，诚如刚刚委员所讲的，其实大家都在怀疑，我们这样子让美国来住，到底是好还是坏，对我们好还是坏？但是如果这个总统不是川普，不像川普这样子到处惹麻烦，然后又不负责任的话，可能会改变，不一定，这要看后面的接续者是谁。接着我特别要讲一下说，打到目前我最近看到好几篇的分析都说谁最得利呢？我说倒霉的是中东那些盟友，最得利的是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其实有好多理由，但我很快的讲一下4点简单的理由。第一个理由就是国际的地位，现在所有人都看得出来，这个世界2个G2嘛，美国不可信任，川普那个样怎么能信任？中国大陆是最稳当的，而且看起来最可以信任。所以现在中国北京不需要花吹灰之力，很多国际的盟友通通向中国靠拢过去，这是目前的。如果没有川普以及川普发动这些战争，中国大陆的外交界王毅再是10倍的能力，恐怕也到达不了今天的这个大家都去跟中国去交好的状况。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刚刚有提到基建，那除了建这个油路之外，战场打成那个样子，你看看伊朗打成那个样子，包含中东那里好多国家也被打，基地也被打了，什么也被打了。谁最有基建的能力？他的能力最好，而且他的 CP 值最高，当然是中国。所以这是中国的一个商机。还有第三个，其实很多人在说，这次美国在中东这里的用兵出乎很多军事专家的意料。因为以美国这么强大的力量打个伊朗，那以前就是秋风扫落叶。为什么这次会碰到这么大的麻烦呢？即使调派了这么多的兵力去，美国似乎也陷入了一个战略困境，不知道该怎么样子收拾善后呢？这些都会给，因为相当跟美国有相当军力、有相当这些好比说航母的运用的时候，他们会去参考美国的这些经验。还有第4个就是当然大家说，因为能源嘛，大家就发觉这个能源好像似乎很多时候会非常的脆弱，那是不是要去发展绿能呢、核能呢？这些刚刚好就是中国大陆的最长项的一项。那我特别要讲一下就今天一开始有讲到说，这个美国有去临检船，有扣押船，很多人可能认为这是很容易的事情。有海军，我告诉你，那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为什么？我只要举一个例，他临检的时候、登陆的时候派了个直升机，放个这个陆战队下去。如果那时候船上的人拿出一个刺针飞弹，不就把这个直升机打掉了吗？
就算不打掉你下来之后，这个人上去之后，如果我船上也有个爆破队特战，我把你抓起来当人质，可不可以呢？真的也是可以，就是它有很多的风险。可是为什么美国不怕，知道吗？因为美国是强权，他认为世界没有人敢拿个刺针飞弹去打他的直升机，这是强权的好处。不过这场战打到现在啊，美国呢已经没有朋友了，反倒是以伊朗我们来看到了，竟然俄罗斯也出手相挺了哈，因为俄罗斯呢竟然是在莫斯科机场去拘留了40名的以色列人，而且他还说呢，这些以色列公民怎么样？他们涉嫌呢与以色列对伊朗的军事侵略有关哦。那俄罗斯安全人员告诉拘留者说啊，伊朗是莫斯科的盟友哦，任何与伊朗为敌的人也是我们的敌人哦。所以现在呢，俄罗斯直接出手去挺伊朗了。同时间呢，俄罗斯也说啊，我们可以去接收伊朗的浓缩铀。好，专家表示啊，俄罗斯的提议呢，可能为结束战争僵局提供一个可行的妥协方案，就是因为莫斯科拥有技术能力，而且伊朗对其高度信任，而且呢，莫斯科跟德黑兰有长期的合作历史哦。但是其实俄罗斯不断的这样子的提议，但是美国也是不断的打枪，毕竟这个核最后跑到了俄罗斯手上，川普面子挂哪去呢？哦，但是呢，爱面子的川普现在也怎么样，也不承认自己有被以色列控制啦哈。川普20日在社群媒体发文说呢，10月7号的结果，再加上我一生以来的信念，伊朗永远不能够拥有核武哦，这才是我做出决定的原因，不是以色列说服我对伊朗开战的。但是美国的国际学者怎么说呢？说啊，现在川普政府啊是面临了一个难堪的境地，就是因为他被纳坦雅胡牵着鼻子走，导致一场完全失控的灾难。川普即将撞上的冰山，就像是铁达尼号的船长，明明知道应该要立刻打满舵脱离险境，但是以色列与华府的游说集团却不让他这么做。所以现在呢，国内的反弹声音也都来啦。来看到有数十名的退伍军人就在国会大厦前面抗议伊朗战争他们呢是占领了位于华盛顿特区的坎农众议院办公大楼去抗议伊朗战争，高喊反战口号展开写有结束对伊朗战争的横幅，但是呢他们都被逮捕了。这一次的示威活动中呢，至少有62个人都被逮捕了。所以现在看起来啊，川普呢也不想打，但是不得不打。而以色列呢，一样，全球都孤立他了吗？因为啊，这个美以对伊朗的空袭已经造成超过3300人死亡了，甚至啊，他还去空袭医院，一名新生儿出生不久被救上了救护车，那护理师呢就将几名婴儿放入水果篮中，小心翼翼的转移到安全地带，都让人家觉得，已经打到现在已经不符合人道主义了。那另外呢，也传出了以色列的士兵竟然去破坏黎巴嫩的耶稣雕像。好，那这个是以色列外长20日在网上流传的，说士兵破坏耶稣雕像来道歉。那对此呢，波兰外长呢也说啊，有士兵应该受到惩罚，甚至强调啊，以色列士兵曾经杀害巴勒斯坦平民和手上的俘虏。那这番言论呢，又在国际上面发酵了。就是现在呢，大家都不太想要跟以色列这么嗜血的这个政权有挂上关系，所以现在呢，欧盟部长也考虑呢，要暂停跟以色列的交易。就连苏格兰首席部长呢，也拒绝了川普的白宫晚宴邀请他是呼吁美军空袭后呢，伊朗缓和局势，同时也警告如果继续这样子军事干预的话，可能会带来危险。好，现在呢，跟以色列还有美国划清界限的同时呢，加拿大呢也逐渐的跟中国越走越近，宣布怎么样，要增加对中国的直航航班。中加两国航司呢获准逐步增加客货混飞航班数每周的货运航量最多呢可以容获至20个，而且可以互享对方境内所有的航点，还有通航权限。所以现在各国不仅仅是在反战立场上面呢去跟美国、以色列切割，就连经济上面呢，则是逐渐的靠拢中国吗？我们来请教赖教授。局势确实从根本上产生变化哈。您刚刚谈到的加拿大，
其实加拿大的杜鲁多他的爸爸在任内当总理的时候，其实他们那时候中加两国的关系是非常好。杜鲁多在过去也其实常常到大陆去访问啊。那你谁晓得他长大以后啊，歪成这个样子哈？这个也很让大家意料外。然后他把中加的关系搞得一塌糊涂。现在卡尼很明显的就在修补啊加拿大过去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现在的进展速度非常快，而且彼此之间的关系越来越好。卡尼很明白的啊，他就是说他目前来讲他做对了一件事，这件事情使他的声望越来越高。第一个，他反川普；第二个，他决定不让加拿大只在依赖美国这一个国家，他认为加拿大应该要分散风险。所以除了跟美国继续有经贸的来往以外，它加大跟中国大陆的经贸来往。那它的更多的石油、还有农产品、还有油麻籽油，更多的往中国大陆这边卖的发展过程中，它的原物料也更多的往中国这边卖。我们看到现在在加强的是交通运输人员的交流跟交往，而且大陆的免签政策使越来越多的欧美人他们到大陆去访问的时候，才真正的了解原来大陆的进步速度这么快，他们这么多年来都被他们的媒体、被他们的政府欺骗了也就是说，他们的媒体跟他们的政府一直在欺骗他们自己的国人，把中国大陆妖魔化以后，他们去了大陆这么一些趟回来的观点是说，原来这是他们的媒体跟他们政府讲的中国是不存在这个地球的这个很有趣所以很多的观点就变了。那皮尤的民调里面也很明显的就发现了，欧洲人对中国的信任度远远高于对美国人的信任度，欧洲人对于中国的领导能力远远高于对美国的领导能力，甚至欧洲人对于中国的安全感也远远高于对美国的安全感。这整个翻转过来1年内发生，这真的是要感谢马斯克马斯克对，不是川普，不是马克龙，不是川普，是马斯克。因为马斯克上台以后他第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美国的这个100多亿的预算美元全部砍掉。这个钱原本就是给美国的国会、美国的 CIA、美国的国务院，然后去养那些美国的媒体记者，还有养世界各国，还有欧洲国家，还有包括这个很多地方的媒体记者，就是你只要写一篇反中的报道，我就给你1000块以上的美元。那么用这种方式来养的时候，所以他每一年花了几十亿、上百亿的美元。马斯克上来以后，先把这笔钱砍掉，对，政府一砍掉没有钱就不骂了嘛，没有钱不骂，一下子就翻转过来了。你看这个人类间太有趣了。好，我简单的讲一下浓缩铀的问题。浓缩铀在奥巴马总统时代确实，当时的伊朗的浓缩铀，俄国就代为保管了。现在会再度传出说俄国可以保管，甚至是不是移交到中国大陆来做保管？我想这个确实是有可行性的，但是移交给美国是绝对不可能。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继续谈。现在以色列被全球都孤立了吗？请教林玉芳委员。到以色列西方国家很多的基督徒他们支持他，是他们认为说这有一个圣经的连结那他们很多的西方国家人是把犹太人当作好像是基督教的信仰者，事实上这是很大不同。我到了以色列，我到耶路撒冷去过2次了我走过那街道的时候，那导游就告诉我说，这耶稣基督走过这条路，走过这个街这样子。那事实上，以色列这么多年，因为先讲耶路撒冷，其实耶路撒冷是个蛮复杂一个地方。它几个宗教，基督教，当我讲基督教的时候，它是包括天主教啦，可能这个希腊正教啦东正教啦也在里头。好，天主教、基督教这个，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回教，还有犹太教，这几个全世界算是很大的这个宗教。他们都把耶路撒冷当作很重要的一个圣地，是他们的圣地，而冲突就会从这里开始。因为对很多犹太人来讲，他们觉得他们所信仰的这个宗教才是真正的这个宗教。
所以他们心中的那种对耶稣的那种看法，这些跟这种西欧的国家、美国这些国家，他们是不太一样的哦。所以在今年的3月29号，有个叫做 Palm Sunday。Palm Sunday 叫做圣枝日，我说他不知道怎么翻，因为 Palm 就是那个棕榈树，他们因为他们是认为说，为什么这一天很重要？因为耶稣基督就在那一天骑着驴，然后进入了耶路撒冷这样子，那过来才是4月的这个所谓的这个5号的这个复活节这样，所以很多人后来才了解，其实对犹太教的信仰者来讲，你们西方人所信的基督教跟我们之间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可是西欧的人跟这个美国人是认为说，我们都自己人，你的犹太教跟我们的基督教、我们的东正教、我们的天主教，其实都是一样的，我们信仰一样的神，我们追求一样的价值，其实是不一样的。所以3月29日那一天，在说 Palm Sunday 这一天，棕榈节这一天，你知道很多的基督徒没有办法进入他们想进去的圣殿，基督教圣殿。譬如这边有一个叫做圣母教堂我也去看过，非常大的那个教堂。他们说安全的理由你们不能进来对不对？现在战争时期你们都不能进来，引起西方国家很多的抱怨跟这个抗议。那现在又出现的时候，以色列士兵破坏黎巴嫩的耶稣的这个雕像，那你会让欧洲更多的基督徒，美国更多基督徒会去想，为什么犹太人为什么以色列的这些犹太人会对我们的耶稣基督是用这样的不礼貌、亵渎的方式来做这样一个破坏？所以这个是很根本的。这场战争会引发很多人重新思考，以色列是什么样的国家？犹太教跟我们西方人所信的基督教是如何的不同？所以真正的重大的意义、重大的事情，是慢慢才会涌现出来。也难怪全球会孤立以色列嘛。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中马上回来。川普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说没有被以色列左右？请教黄店长。川普一再讲说他为什么打伊朗，知道吗？因为我要他去核，因为伊朗绝对不能拥有核武。可是，在2月28号打伊朗之前，阿曼已经进行了4次的调解，让他们之间去谈判美国跟伊朗。那谈到2月26号的时候，得到一个很大的一个进展。2月27号，阿曼的外长出来对全世界说，我们得到重大的突破。所以在那一天，我记得我在上节目，我说这场战争不会打，因为看起来他们已经完全化解了，因为重点就在去核嘛。可是看起来已经结束了，那现在结果又打起来了，你现在回过头来又说，所以你知道那个不是理由，那是他的自己讲的，一定是受到以色列的诱惑，告诉他你可以成为有史以来最伟大的一个人，因为中东从来没有和平过，你川普造成的中东和平。这在耶稣基督的圣教里面，你都是伟大的圣人啊。所以现在就变成，他